现在呢，先给你把这个，没错，我叫叶良辰送给你啊，一定要酷酷的给你们唱一下这首歌曲。闹红网络谁不闻，嚣张言语太惊人，引发热议头条新闻。记住我叫叶良辰，别惹我得理论气，我有800多小弟，只要你还在本地，就让你待不下去。因为值日起风波，打扫宿舍的就撒泼，请来一位良辰大哥，跟着社长说一说，跟你说两个问题，千万别与我为敌，犹如猛虎下山行事。记住良辰是个谜，不想和你说废话，北京地区我老大，良辰从不说空话，你敢说你不害怕，听我嚣张的言语，不服可以比一比，不想再新腥风血雨，良辰陪你玩到底。名利不过是云烟，是早已看透似神仙，良辰就在漩涡之间，超过从前的赵日天，这是良辰的底盘，不妨陪你玩一玩，嚣张气势谁能拦，好像一个大脑残，他日必定有昼夜，一夜火奔全世界，有了良辰就有一切，惹我良辰把你灭。跟我说话别太傲，我叫良辰都知道，别逼我去你的学校跟你校长打报告，我叫你一声兄台，找你所有的朋友来，我会让你们明白，这是良辰的舞台，家里三代是军统，方法我有100种，脑海全是你念口，是良辰的话谁能懂，可以继续我行我素，良辰让你不舒服，校长要先有个度，记住人要识名物，请你三思而后行，要有自知和自明，若是让我良辰赢，你滚出宿舍行不行，学校我也要享受，值日轮换到周六，不然就让你挨揍，良辰大哥你别逗，新时代的逗逼人，释放脑残的精神，爆红总进你我家门，没错我叫叶良辰。要说今天比昨天大点，不过还是非常。哥，你是不是来扎心的？干什么呀？一天天的，你这一天不说我评，你是不是吃不下饭，睡不着觉啊？你要真要这个样子的话，就天天来看我。